亲爱的弟兄姐妹，大家平安。平安。今天是感恩节主日，请我们站立，我们跟身旁的人说感恩节快乐。感恩节快乐。诗篇121篇，诗人说：我要向山举目，我的帮助从何而来？我的帮助从造天地的耶和华而来。耶和华神是叫我们抬起头的神。是我们的主，是我们的大牧者，是我们四围的盾牌，是我们的帮助。哈利路亚！将荣耀归给得胜的君王。哈利路亚！荣耀的主，我们的上帝，你是配得荣耀、尊贵、权柄的神。因神你创造了万物，并且万物是因你的旨意被创造而有的。主耶稣，你是何等圣洁美丽！耶稣，你是何等圣洁美丽！万人中无能能与你相比。耶稣，你是永恒明亮晨曦。荣耀尊贵再来君王，主你是圣洁，配得一切尊崇与赞美，永远尊贵，永远荣美。我们谦卑匍匐敬拜，主你是圣洁，
救赎我们的主。因主耶稣受的鞭伤，使我们得医治；因主耶稣受的刑罚，我们得平安。因着主耶稣的复活，赐给我们永恒的新生命。这时候，让我们以感恩的心来尊崇、赞美圣洁的主。耶稣，耶稣，你是何等圣洁美丽，万人中无人能与你相比。耶稣，你是永恒明亮晨曦，荣耀尊贵在来居临我，主你是圣洁，配得一切尊崇与赞美，永远尊贵，永远荣美。我们谦卑匍匐敬拜，主你是圣洁，从永远到永远不改变。何等尊贵，何等荣美，我们谦卑匍匐敬拜。主你是圣洁，配得一切尊崇与赞美，永远尊贵，永远荣美。我们谦卑匍匐敬拜，主你是圣洁，从永远到永远不改变。何等尊贵，何等荣美，我们谦卑匍匐敬拜。圣洁真神，圣洁真神，你荣耀充满在全地。是的，圣洁真神的主，你的荣耀充满在全地，充满在整个圣殿的当中。使徒约翰在约翰一书4章19节说：“我们爱，因为上帝先爱我们。你和我是天父爱的创造。”你和我是天父爱的创造，每个人有最美的梦想，一路上彼此照亮，扶持拥抱，我们的爱让世界不一样。你和我是天父。你和我是天父爱的创造，每个人
我们也知道，也信，神就是爱，住在爱里面的，就是住在神里面，神也住在他里面。兄姐们，让我们再一次来享受神的爱。你和我是天父爱的创造。坚强也不要独自悲伤，只要微笑，只要原谅，有你爱的地方就是只要微笑，只要微笑，只要原谅，有你爱的地方就是天堂。感谢赞美神，因着神的爱，我们才能爱神爱人。我们同心祷告。慈爱的天父上帝，谢谢你永远不变的爱，祈求主上帝帮助我们学习主耶稣基督的柔和谦卑，帮助我们遵行神的话语，并将神的爱分享出去，使人与人，使人与神都能和好，使我们成为和平的使者，成为神喜悦的儿女。祷告不完全，继续以主教导的主祷文同声祷告。我们在天上的父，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，愿你的国降临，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。我们日用的饮食